莫個欺妻強說。去莫個自也厭，還有公事。你莫個志不令事，心不定。罪啦！你莫個妄圖反攻洗脫，對大人亂語胡言咩？你莫個亂龍亂禁令，將我個女溫咁平。唉，你莫個錯把梅香迎神靈。小姐你應該要正經啊，莫個胡思亂莫個亂發威。說鳳娟年少無知，莫個將他罪問啊！當嘅，你莫個無風偏作浪。